大家好，很多花友呢养了沙漠玫瑰，非常容易出现烂根、掉叶的这种现象。那么这个沙漠玫瑰容易引起它的烂根或者是黄叶的这种现象呢，最容易出现的问题在于两点。第一点就是给这个沙漠玫瑰施肥过多，因为沙漠玫瑰呢，它是一种非常耐贫瘠的一种植物，这个时候呢，你给它施肥过多的话，它会受不了这个肥料，容易引起这个肥伤，这个根系就很容易就烂掉了。那么第二点就是浇水，沙漠玫瑰它也是非常耐旱的一种植物，如果我们平时长期保持这个土壤湿润的话，潮湿的话，很容易引起这个沙漠玫瑰烂根黄叶的现象。我们在平时养护沙漠玫瑰的时候，一定要遵循这个原则，少施肥，少浇水，这样才能把这个沙漠玫瑰养好。只要我们遵循这个原则，这个沙漠玫瑰呢，开花是非常容易的了。那么好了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啊，平时我们养护沙漠玫瑰容易出现烂根黄叶的问题，该怎么解决？希望能够帮助到大家。我们下期再见。